高明记者好奇宝宝现在在台北火车站。那我现在看到的是这个其实我刚从那个淡水线回来，然后在车上就听到说有状况，那希望大家改成别的交通工具。那因为我时间呢没有很赶，所以我就在这等。那看到说淡水线龙山站有人掉落，所以车距会比较缓慢。龙山市站人员掉落轨道，目前龙山市站只行驶往永宁方向月台，单距约10到20分钟。那这个车子已经在这停很久了，那现在呢这个车子看起来要开了啊，这个车开过去了。那龙山市站还是打出这样的一个只行驶往永宁方向月台，所以看起来这边可以，这边的道路是车子是可以走的，但是往这个南港展览馆方向的人潮呢是越来越多，那没有车子过来。现在我看到有第二辆车子进站了。这边的人潮越来越多，那没有车子过来，但是他是说班距是10到20分钟嘛，所以如果10到20分钟有车子过来，那说捷运还是比较快，所以我的打算是如果到12:20，就是说我再等10分钟，还是没有车的话，到20或25还没车的话，我就出去搭公车了。刚刚的广播系统也在说这个掉落的事情。那这边排队已经排到这里来了，你看看，已经排到一半以上了。下一班往南港展览馆方向列车即将进入台北车站，下一班往南港展览馆方向列车即将进入台北车站，请您在月台上稍候，登陆您访问的时间是几分钟。那现在有车子要进来了，这边呢是我现在看到是第一辆车子进来，你要看看我能不能挤上车。应该是很困难，人潮很。你看到处都是人。还好，车子还蛮空的。应该是可以上得了车。
OK， 花旗宝宝现在已经上了车了。看看车子会不会走，车子要离开了。啊，整个月台看起来是空的了，我去找一下。然后过来又一个人，小心。啊 ，OK， 好。OK， 现在现在要车子要开了，所以应该是没有问题。OK， 花旗宝宝跟你的报道，跟大家的报道到此为止。